刘培元的英文教师经典演说篇第二十集，这边讲的是麦克阿瑟的告别演说，他在国会讲的，但是最有名的是八个字，老兵不死，只有凋零，这是 Farewell Address to Congress， 在1951年发表的。我现在有八个频道，如果你看到的话请按个订阅。在讲，因为这篇蛮长，也很难看，很难理解，这个一般的美国经典嘛，经典的演说或者是文献它一定是有点难度，因为它一定要保持一个高度。那麦克阿瑟这是他在要退休了嘛，要告别政坛嘛，告别军坛政坛，就是纯粹当个老百姓，而且年纪也大了，所以他这个一定要写得非常的典雅啊，所以对美国人来讲都不好读了，对亚洲人来讲，那当然第二外语的这个当然是难上加难啊。但是没关系，我们看市面上的一般的什么翻译啊，他可能是截录啦，那有的时候翻的又避开一些东西，然后有些东西翻的也不够精确，因为也不能怪他们，因为这个确实有难度。要这种经典的，第一个你本身的这个英文要好，那还不够，你还要跟那个时代的背景接得上啊。而且它这个等于是文言文嘛，又是几十年前的文言文啊，所以第一个还比较难啊。那我们在讲这个演讲的时候呢，当然我慢慢讲没关系啊，讲细一点，慢慢讲，那多分几集没关系。然后呢，也会把时代的背景会讲，所以我们这个不只是翻译啊，这不是翻译，我们只是讲解，把它意思讲出来，并不是翻译。但除了讲解以外呢，不只讲英文的东西了，也会把那个尝试时代背景都会讲。所以我们在看文章呢，第一个你要至少知道表面的意思，这第一步。可是表面意思知道，实际上的意思也搞不清楚。那第二步要知道它字里行间的意思，那这样还不够。字里行间意思你都知道以后，你还要了解他的内心深处跟他时代背景，所以这三个完成才是真的要把这篇文章呢，就是看透。但是这个难上加难了啊！那但是我在我能力范围之内尽量做到这几个要求。好，我们来看 Mr. President, Ms. Speaker and the distinguished members of Congress 啊，那这当然很简单啊，总统、议长啊，还有各位贵宾啊。那接下来，常常有些段很长，没关系，但我们就是，所以我就是把这个一句每一句以前有时候是红蓝，那这次是红黑那就是每一句是一个颜色，所以我们至少先把句子切开一下那绿色的字什么意思？那之前就用过，绿色的字就是有助于我们了解了这个文法的结构所以句子很长的时候呢，要把它拆出来要把它拆出来，拆开。所以这个绿色的字呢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功能那我们看第一段 ，I stand on this rostrum with a sense of deep humility and great pride, humility in the wake of those great American architects of our history.Who have stood here before me, trying the reflection that this foreign or legislative debate represents human liberty in the purest form yet devised. Here center the hopes and aspirations and faith of the entire human race. I do not stand here as advocate for any partisan cause, for the issued and fundamental and the rich, quite beyond the realm of the partisan consideration.They must be resolved on the highest plane of national interest if our course is to prove sound and our future protected. I trust, therefore, that you will do me the justice of receiving that which I have to say and solely impress into considerate viewpoint of a fellow American. 写得很长但是这样子也表示麦克阿瑟的这个文采所以也不一定是武将，他当然是军人你像岳飞，你看他是武将，他不是老粗他是这个，你看他《满江红》写的多好，那麦克阿瑟差不多，连张飞我们一般
习惯认为是这个也是武夫啊，脾气暴躁，喝酒打人啊，啊其实他，所以三国演义真的我看正确率最多一半。张飞就是书法家，你说他草书写得很好，你说一个是一个书法家，是一个大老粗，这就不对了啊。我站在这个 rostrum 是我们演讲台 rostrum 啊，所以这里面当单字很多了啊。那我们这样讲意思，你就免得去查字典啊。演讲台啊，就是我们带着一个 sense of 一个什么那个感觉呢啊？就是我们一方面呢，所以我们用绿色字标出来。Deep humility， 我们就非常谦虚的啊，还有呢这个，然后也带有骄傲，我就带着这同时两种的情绪来讲啊。那 humility 为什么我要觉得很谦虚很低调呢？啊 ，humility 一般也讲是羞耻了，然后这边有时候一字多义，不要讲羞耻，就是我们就是觉得很低调很谦卑啊。In the wake of 在什么呢？在这个许多的美国的，你不要说建筑史了，一字多义嘛。Architect 就是建国方略啊，这个制造者就是先圣先贤的 architect， 因为建筑师嘛，他设计房子嘛，那这个国家设计师嘛，啊，我们说国家设计师嘛，就美国先圣先贤啊的历史上，那他们曾经站在这里啊，在我之前站在这里，所以我感到很谦卑啊。那 pride 的话，觉得很骄傲呢，啊，你不要说我觉得 pride， 他也是骄傲，而且啊。就我觉得很荣幸了，我们讲荣幸好了。In the reflection 啊，在一个什么环境之下呢？在这个 forum， 因为它是一个论坛嘛，国会是一个论坛嘛啊，这许多这个啊，就是有关立法的一些 debate 一些辩论呢啊，这个论坛 represents 啊，它表示你看，所以我们这边用绿色字，所以这个它这边有两个啊。两个动词，当时不是主词动词了，子句的动词在 后面啊，它一个是 stood 啊，一个站在这里啊，这是 humility， 那另外一个骄傲就是这个代表啊，这个论坛代表，这边是动词，你不要把它当名词、形容词等等啊，代表了人类的自由啊，这个最简单的一个 pure 一个方式啊 ，yet device 有什么意思呢？就是迄今为止啊所设计出来的啊。最最最最干净、最单纯的一种形式啊，就是代表着人类的自由。那这边以什么为中心呢？我们这边有以这个希望为中心啊，还有 aspiration 一种渴望，还有信心啊。对于整个人类历史啊，这话就讲得很好听啊。我们在这国会就是啊，就是有希望、有信心、有这个啊，这人类的等等这些东西啊，这客气话。那我站在这里呢 I do not stand here， 那不是 not 不是去 as advocate 是什么呢？就是提倡鼓吹啊。我来这边不是为了什么来，不是为了任何的 partisan 就政党的原因 cause 原因，不是为了替谁说话来着啊，不是为了民主党或共和党说话来着啊，不是鼓吹提倡或发扬他们任何一个党领，不是无党无派，这个 force 不是为了，是因为啊，因为他后面可以接那个子句啊，啊不是，这边是为了，所以他很讨厌有时候英文他这个字会跑，他为了这个 issues， 为了一些很基本的啊啊And reach quite beyond the realm， 还有呢，为了这个要超越这个政党的一些考量啊，所以我不是为了替某一个政党讲话来这边，而是为了一些什么什么事件、什么事情呢？一些最基本，而且超过政党的考量啊，那些话、那些想法而来。啊、那他们必须要 resolve 啊，本来是决心呢、啊、决定啊，它也有很多意思。那我们这边就可以说很坚定的，可是这边中文不好解释，那我们就会讲成啊，比如说啊，必须要变成这样子，比较用中文来翻讲比较好讲啊，就他们会变成呢一个用最高的啊最高的这个水平嘛，最高的平均就国家利益啊，最高的水平啊，必须建筑在这个方面啊，就我今天讲的这些演讲呢啊，就必须要建筑在这方面。
然后呢，如果我们的 cause 啊，就我们的一些理由呢啊，我们的一些讲法理由呢，就是啊，如果可以被证明是啊 sound 很完整的，而且是对未来有保障的，那 a trust 我相信呢，我信赖了，我相信，因此呢，你们呢 do me justice， 你们会很公正对待我啊，就是接受我怎么样呢？所以我们这个绿色的字要看清楚，它就是一些关键有关文法的东西。那我来这边演讲呢 ，sorry， 只是呢在表达啊，我一些 consider viewpoint。consider 什么意思呢？认为，可它就一加 ed， 它不是过去时，到名形容词。consider 就是考虑过的，像 considerate 就是很体贴的啊。所以这边是经过考虑、深思熟虑过的一些观点啊，作为一个。单纯美国人，因为他那时候已经没有军职了嘛，要退休了。可是因为他为什么，所以我们有时候要扯一下那个背景呢，因为他是美国的当时五星上将，五星上将当高的不得了，我们一般是四星上将了不起，而且他是当初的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这个亚洲区的最高统帅，那不得了。然后二次大战结束的时候，日本投降，向他投降了，在密苏里舰，那不得了。然后二次大战结束后，日本因为输了嘛，被谁管？被麦克阿瑟统治，代理人，代表美国管理，那不得了了。所以在日本那时候，二次大战结束的时候，心中有两个神呐、啊，第一个天皇嘛，可是他输了，日本战败了，那天皇当然也是战败者，胜利者是麦克阿瑟，这不得了。那韩战也是他打的。啊，韩战当最后结果不太好，所以他不得了，而且他除了是五星上将、亚洲统帅以外，那时候连那个蒋介石都等于都在他下面了，是吧？因为他盟军的统帅嘛，那蒋介石就只是中国战区的委员长嘛，是吧？而且他是美国最年轻的西点军校校长，啊，好像是不到四十岁，三十八九岁就当了。是吧？还是美国最年轻的什么啊？陆军的参谋长什么什么一堆的，所以这个人不得了啊！军人，他又是军人世家，他爸爸就军人，一家都军人啊，又西点军校毕业的啊，所以他这个地位太高，所以他才有资格。所以他这边很客气说啊，这个我是一介平民讲，他不是一介平民，而且后来选总统啊，选了好几次，但是都没选上啊。所以他有这个资格，所以国会，那国会不会邀你啊，不会邀我来讲，会邀麦克阿瑟啊，虽然他已经那个退休了，可他地位太高了，他连美国总统都不在眼里，那待会我们有在适当机会会讲。所以他这个人争议性很大，麦克阿瑟争议性很大，当然台湾非常喜欢他啊，中国大陆当然共产党很讨厌他。I address you with neither rancor nor bitterness in the fading twilight of life, with but one purpose in mind, to serve my country. This issue is global and so interlocked that to consider the problems of one sector obvious to those of another is but to cause disaster for the whole.While Asia is commonly referred to as the gateway to Europe, it is no less true that Europe is the gateway to Asia. And the broad influence of the one cannot fail to have its impact upon the other. There are those who claim our strength is inadequate to protect on both fronts, that we cannot divide our effort. I can think of no greatexpression of defeatism. If a potential enemy can divide his strength on two fronts, it is for us to counter his effort. The communist threat is a global one. Its successful advance in one sector threatens the destruction of every other sector.You cannot appease or otherwise surrender to communism in Asia without simultaneously undermining our efforts to hold its advance in Europe. 所以这一段就很长啊，但是没关系，其实真正了解它意思，其实语言再怎么复杂，其实它的意思不会太复杂啊，只是说我们要用比较强的英文的能力还有文法的
解构的这个能力啊，去了解他对时代的背景，还有甚至演讲者他心中的一些想法啊，所以我们就说英文程度嘛，所以这个你说光是讲得快讲得慢讲的啊，那是唬人的啊，当然也很好，但是程度是另外一回，程度是比较深的啊。英文你说讲得快讲得好，那是表达，那是一种表达能力不错，可它跟程度是两回事，所以我们很多事情就是要比较深层的、比较那个进入深一层东西。Address 你不要当地址，我来这边演说，它也是演说啊，那也可以当动词也可以当名词，我来这边对你们演说呢，那我是 neither nor， 就既不也不，就是我既不是 rancor， 我没有仇恨啊，也不痛苦啊，在我的 fading twilight， 就在我人生的 fading， 就是慢慢消失走下坡，因为那时候差不多七十岁左右了啊，有他，而且他退休，他是被解除军职，所以他很有争议性，他不是自动退休解除军职啊，所以在我生命中我现在被解除军职了，所以才到这个后来到西点军校啊去演说啊。那我只有一个目标啊，心中只有一个目标，就是 serve my country， 就是为国家服务啊。所以他这边意思就是说，我今天也很丢人，我被这个艾森豪后来总被杜鲁门，我被杜鲁门总统解职了，然后我年纪也大了，我进入人生的一个 twilight， 一个黄昏期啊。但是呢，我没有仇恨，没有仇恨，我不记仇。我对美国总统也不记仇啊，我也不痛苦啊，是这个意思啊。当然呢，从某些方面来讲，当你说他是五星上将，又是什么一大堆的头衔，又是二次大战里面是首屈一指的将军，那怎么会被美国总统杜鲁门解职呢？你说杜鲁门是不是王八蛋？是不是嫉妒他？是不是不是？杜鲁门是一个谨小慎微的人，他不是一个很霸气，他已经忍了。麦克阿瑟忍了很久，他就不是那种很霸气的人，他反而是处处忍让的人。那你说这种人都受不了麦克阿瑟，那所以麦克阿瑟一方面喜欢他，你就说哇，这个人战神啊，战神。那对他有意见，就是说这个人太压巴啊，所以两极化。但是我们从某一个方面来讲，你连美国总统杜鲁门这个很会忍的人啊，这个人。他也不太出风头，也没有什么太大脾气啊，处处迁就，然后也不想动来动去啊，处处就蛮忍。他基本上的个性这样，跟罗斯福前面小罗斯福他都受不了了。那我们也可以说，麦克阿瑟也有值得检讨的地方，而不只是那杜鲁门也不一定真的那么讨厌他。可是华盛顿里面那些军方啊、参谋本部啊那些，还有很多上将都讨厌，几乎了。不是每个几乎都讨厌麦克阿瑟，你说麦克阿瑟你搞到总统也讨厌你，那么那个华盛顿的很多人讨厌你，那你自己是不是要检讨一下，那原因为什么呢？那你说谁是谁非，那总统比麦克阿瑟大吧，这一定的吗？你总统连麦克阿瑟连总统都没放在眼里，因为为什么呢？他很多事情根本不跟总统讲，不跟总统报告，甚至总统决定是他不干不做，做自己的。当然你说将在外军命有所不受嘛，可是那古代啊没有什么通讯啊，没什么电报什么，可二次大战可以啊，你将在外，可是你随时可以打电报打电话啊，这个没有什么通讯上的问题。所以这个东西你的五星上将在亚洲，然后不听总统的，不鸟总统的政策的，我不听，我要做我的，那这种将军谁敢用啊？所以这个他自己要负一些责任啊。他当然是有很多的攻击啊，当然也有人说他根本也不太会打仗啊，当然也有这种想法啊。所以这是一个背景啊。我们刚才说他来的目的就是要为国家服务啊，要讲一些真心话，对国家有用的啊。接下来这边就是等于是开始啊，进入他真正要讲的话啊，他真正要讲，因为他大部分时间在亚洲，所以他整个文章演讲也是在讲亚洲啊，因为欧洲跟他比较没有什么关系，可他有些独到见解。那重点是他对亚洲的战略、军事战略，对亚洲情势的看法，跟美国总统
美国参谋本部那些很多上将将军啊，那些是参谋的，制定军事政策的想法不一样啊，所以这也是他下台的原因。所以他这里，但是他不甘心啊，他虽然讲说我没有 rancor， 我没有仇恨，我没有 bitterness， 那怎么会没有呢？嘴巴上说没有，当然会有啊，啊，这人性嘛。所以他里面说，那我还是要讲，对不对？以前我这些话跟总统讲，跟那些军事参谋讲，他不鸟我，没关系。我在这边啊，我在这个对这个国会议员啊，对这些这个，因为这个当时可能有那个收音机吧，或者至少报纸会登，我再讲一次，跟美国大众跟全世界讲，就是这个全球的事物呢 ，interlocked， 互相锁起来的，就交互影响啊，那就是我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认为啊，一个部门某一个问题啊会比 obvious， 就是更明显的，会比另外一个事情更明显啊。但是呢，这会 court 我们当法庭啊，但也可以当动词，这边是动词嘛，会追求招致啊。所以这个英文有时候你不好，整个这个篇文章没办法看了，因为它一字多义，一字多词性，变来变去。那你老是认为这个是法庭，那完蛋了啊，会招致灾难啊！这整体来看，那什么意思呢？啊，所以一般看到就没有挂了。就算你知道致命意思，那什么意思啊？什么一边比另外一边更重要，又看不懂啊，完全不连字面意思不是很了解，他真实意思搞不懂。就是因为麦克阿瑟他把全球地球划分为东西两区啊，那东方我们叫东方嘛，东方就是亚洲嘛，西方就是欧洲嘛。那他是亚洲派，因为他大部分时间都在亚洲作战。那可是呢，美国是比较亲欧洲派，虽然美国也是美洲，它也不是亚洲，也不是啊。可是传统上，那时候世界是以西方，就是以欧洲为主啊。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说，像好像认为欧洲比亚洲重要，可是这种想法反而会招致灾难啊的这个意思。所以这边难度，你不只是英文本身就难，还要去看它字面的意思，跟它字里行间的意思啊，还要了解当时的时代背景，当时的国际情势，当时的新闻事件，最后你还了解麦克阿瑟他本人的一个心态。所以完全看懂这一篇，你说啊，我大致上看了，我大致知道意思，那个不是太难。可是说这篇意思我可以深入精髓，我可以完全了解，难如登天呢。哇，那当亚洲呢啊，在多半的情况之下啊，贝伦是一个 gateway， 是一个通道，通往欧洲之道啊。亚洲再过去就是欧洲了嘛，那往西就欧洲了嘛，那欧洲往东就亚洲嘛啊。但是它是两大块了 啊但是同时 no less true 啊，所以英文说很讨厌什么这个比那个更少的，那个比那个更多，就是啊，就是同样真实的，就是欧洲也是啊，通往亚洲的啊。所以他的意思是什么？我们一般都认为亚洲比较重要，可是我告诉你们，两个都很重要，亚洲欧洲都很重要。这个亚洲是通往欧洲，欧洲也通往亚洲，两个通，这不可偏废啊！这光是这个意思啊，你光是看这个文章就看好很久才懂这个意思，这边有它的难度啊，连美国人看这边都很难啊。然后呢，它有一个很广泛的影响啊，就是呢，你不能够 fail， 就是你就失败了，就没有去做什么事情。你不能啊，把一个啊 fail to have its impact upon another 啊，就是两者要并重啊。你不能把一个认为比另外一个更重要啊，两个都很重要啊。意思是这样子，就是对吧？有一些人呢啊，所以 those 用关系代名代那个用那个。有代名词，都他这啊，这也是关系代名词啊。他们宣称呢，我们的力量 adequate 是足够的 ，inadequate 是不够的。我们的力量什么力量？美国嘛，不能够保护两边。那很多人就搞不懂 both fronts 啊 ，front 什么意思啊？一查字典 ，front 是前面，甚至有气象的什么冷风啦，什么封面什么东西。可是字典他不会告诉你麦克阿瑟写这篇文章的意思啊，你还是看不懂啊。就是保护两端两个前线，哪两个前线字典都不会写啊，那到底哪个？欧洲跟亚洲啊，
就是很多人认为美国没有能力同时面对欧洲跟亚洲的情势啊，那所以我们不能够 divide 啊，分开我们的努力。所以意思是什么呢？这字面他不会告诉你啊，你就算英文再好，你就不用看字典，每个人都知道，你还是不知道真实的意思啊。就是说美国那个时候重点放在欧洲，轻忽亚洲，因为欧洲什么英国啦、法国是世界中心，轻视亚洲。可是呢，最大的什么是麦克阿瑟跟美国政府最大的区别，就是他重视亚洲，可是美国政府重视欧洲，那这样子还不吵架，还不把你解除军职，这基本观念不一样啊。所以很多人认为说，我们没有能力同时保护欧洲跟美洲，那我们也不能分开我们的努力，就不能够分散我们的军力吗？啊，就这么简单的一个概念，可是意思你看不太出来，所以难就难在这里。那我不能想到更多的更伟大的这个表示的方式啊，就是什么？我不能够比起这个失败主义更好的名词了，这就你们就是失败主义啊。所以你说他还能不被干掉吗？就是他麦克阿瑟这个军人说总统是失败主义啊，总统旁边的五星上将、参谋总长也是失败主义，那还能不被干掉吗？是吧？就像你说总经理跟董事长，一般讲董事长我们认为大一点啊，说总经理批评董事长，那你还干得下去吗？啊，或者说副总经理一天到晚批评总经理，干得下去吗？你说行政院长一天到晚骂总统，干得下去吗？一个部长一天到晚骂行政院长，那部长干得下去吗？麦克阿瑟就这种人啊，专门干他的长官，所以他没办法，他必须要下来啊。啊，如果一个潜在的敌人啊，所以我现在讲了很多事情，你说跟那个很多你看书啦，看什么啊，网络上看很多文章啦，可能不一样。为什么？因为很多那个书里面或什么就是讲好听的嘛，啊，麦克阿瑟很好啊，美国政府很好，什么都很好，也不会跟你讲一大堆。那我讲话，那我负责啊，都我讲实情啊，我们不要讲冠冕堂皇的话，但我们也不要讲太夸张的话，我们就讲一些真话嘛，就真实的情况。那真实情况，第一个就当时真实发生的，我们讲出来嘛。啊，第二个，那当事人的心理我们大概也了解，所以我们讲的也不见得很好听，也不见得跟一般书里面啊，你看其他视频啊，你看网络文章完全不可能。那我有我的看法，那我的看法是讲真话，在我了解。那有的他为什么呢？他可能第一个他不了解，第二个他可能也了解，但是讲场面话，人都喜欢讲场面话，所以我们是讲真话啊。那但是你说信不信由你，或者我们视频你看久你就了解这个我的个性啊，那我们的学识，我们的了解啊。所以这个潜在的敌人呢啊，什么意思啊？他可以分开他们力量在两边，就是欧洲跟亚洲。什么敌人呢？中国大陆，中共啊。那时候蒋介石已经被赶到台湾了，中共啊，还有他的背后老板的苏俄啊。那这我们必须要去面对啊，他们的这些努力。什么他们努力啊？要赤化全球啊，这个苏俄在欧洲啊，那亚洲他也是亚洲，苏俄是欧亚国家，对呢，那他又扶持中共，就中国大陆要扶持北韩啊，所以他这个努力啊。那中共呢，他的威胁，这不是中共，不是，讲错了，共产党。那时候跟那中共也是共产党，苏共也是啊，就是中国跟苏还有这个北韩啊，这些共产主义者，他的威胁是全球性的。那如果他们成功的话呢，那 APEC 前进，如果这几个国家他的成功前进，成功赤化呢一些国家呢啊，在一个地方将会威胁在每一个地方啊，这每个地方的这个毁灭。什么意思呢？说你们说美国总统啊，美国这些大将们啊，你们不要太轻视亚洲。如果这个苏俄、中共啊、北韩啊，如果把亚洲拿下来的话，你们不要高兴，最后
欧洲也会倒霉的，他只是先赤化亚洲，赤化完了他会继续对欧洲的，那最后老美也不要高兴，如果他先拿下亚洲再拿下欧洲，最后会拿下美国的啊，他这个意思。那你不能屁就绥靖呢，就是讨好啊，绥靖政策就是姑息了，你不能姑息，或者甚至对共产党投降啊，投降在亚洲，会这样，然后不去怎么样，然后不去损坏，不去破坏你在欧洲各方面的努力。所以我意思就是说，唇亡齿寒，你们那么重视欧洲，比较轻视亚洲，可是亚洲如果丢掉的话，欧洲这唇亡齿寒，欧洲的受迫害也不远了啊。所以第一段是这个意思，所以他就难在字面上已经不好解读，就算字面上了解背后的意思，真实的意思你也不太了解啊，所以它有很多层面，所以这篇比较难，所以我们一开始花比较多时间在介绍它的时代背景，那后面我们在讲的时候啊，就会比较对一些字里行间的意思我们就会比较了解啊，因为很长，分多分几段没关系啊，这集讲到这里。